洛神花又称洛神葵、山茄子、玫瑰茄等，锦葵科木锦属，一年生木质状草本植物。洛神花主要分布于热带及亚热带地区，相传原产于印度，1596年引进英国，18世纪时开始被作为调味品使用。后来又陆续有人从夏威夷和菲律宾引进洛神葵品种，在台湾试种成功，继续繁殖。洛神花富含维生素 C， 可改善体质、解毒、利尿、促进胆汁分泌来分解体内多余的脂肪。同时，洛神花的萃取物对预防癌症、帮助消化以及抗老化、抑制自由基活动等有很好的功效，对于帮助调节女性生理周期也有不错的效果。此外，洛神花所含的胃酸有活血补血、养颜美容的功能，还能生津止咳，增强胃动力。不仅如此，洛神花还能够清热解渴、清心降火、治疗肝病、平衡身体内的酸碱值等效果，并且具有促进新陈代谢的功效。那么，洛神花适宜与哪些食物进行搭配呢？洛神花和金莲花搭配，能清肺热、理咽喉，对支气管炎、咽喉肿痛、扁桃体炎有很好的效果。洛神花和菊花搭配，可清咽利喉、滋阴润肺。洛神花和山楂搭配，有促进新陈代谢的功效。洛神花和冰糖搭配，可以治疗肺燥、肺虚、风寒劳累所致的咳喘。洛神花和甘草搭配，具有活血益气、祛痰止咳、防治肿瘤的功效。在生活中，洛神花还有哪些常见的做法呢？洛神花酒、洛神花枸杞茶、洛神花水果茶、洛神花银耳汤、洛神花果脯等等。